说到老师，大家都会想到“令公桃李满天下，何用堂前更种花”的诗句，意思就是当老师可以省下买花的钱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ABC 留学移民频道，我是凯叔。今天这一期和大家讲讲澳洲的热门移民职业——教师。作为近年来留学生报读的热门专业，教师有以下几个特点：一、毕业后有机会可申请澳洲的绿卡签证；二、作为紧缺职业，工作相对容易找；三、教师起薪相对不错；四、澳洲的公共假日加上四个假期，一年累计工作大概只有7到8个月。针对这四点，我们来一一展开讨论。首先，如果你想读教师专业来取得澳洲绿卡，那么有几下几点要求。首先，你需要完成澳洲本科或者硕士的专业学习。目前在澳洲有两种教师专业是在中长期移民清单上。第一种是幼教，幼儿园老师，教的是0到5岁的孩子。第二种是中学与高中老师，教的是13到18岁的孩子。这两种专业的大学课程是4年，硕士课程是2年。注意事项二，当你结束了本科或硕士的专业学习之后，需要取得教师职业的职业评估。职业评估有3个要求，你需要满足4年的高等教育学习，其中1年是教育相关专业，完成学业当中的45个小时实习，还需要取得雅思写作阅读7分、口语听力8分的成绩。如果你在英语国家就读高等学历超过4年，则可以豁免雅思成绩。注意要求3，当你拿到了文凭，也完成了职业评估，那么就需要根据自身的情况来申请签证。目前独立技术移民的分数已经高出天际，雇主担保也没那么容易，所以之后的主流签证将会是州担保190或者491，根据学生所在的州来完成州担保的申请。时间的关系，如果对于这方面想要了解更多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们。简单的讲完了教师职业的移民方式，我们再来看看老师在澳洲的薪资待遇。根据统计，无论是幼教还是中学老师，平均工资在65000澳币到75000澳币之间，换算成人民币就是32万到37万一年，工资水平会根据职业经验的累积而上升。小伙伴们会觉得这个工资水平只能说一般，的确这个数字是澳洲的平均工资水平，但是如果你是中学老师的话，假期的频率和长度也是其他职业望尘莫及的。在澳洲，学生每年有4个学期，每个学期之间都会有假期，所以学生和老师大概有12个星期的休息时间，加上澳洲的公共假日，一年一共有2周的公共假日，你算一算，一年365天，减去双休日、假期和公共假期，你还有几天在工作？我算了一下，接近是一半没有了。讲到这里，貌似都是在说这个职业的优势，劣势有没有呢？有，当然有。首先，无论是就读还是就职，教师对于语言的要求是非常高的，雅思4个7是肯定要的。如果没有满足4年的学习，职业评估更是需要7七8八的要求，想来也是比较合理。本来我们留学生的英语就不是母语，如果语言再不过硬的话，如何教书育人啊？学生要是不听话，你一句 Give you color to CC。除了语言的挑战，另外就是本身这个职业所带来的挑战。遇到熊孩子，你的耐心要受到极大的考验，你需要有良好的沟通能力、问题解决能力、协调能力等等。另一方面是不同的国家有不同的教育理念，我们需要去调整与适应。虽然教师专业是在移民清单上的，但是如果你没有认真思考你未来真正想做什么，或者你不确定你是否真正喜欢这个职业，那么还是要好好再思量思量。因为凯叔始终相信，一个你喜欢和认定的职业才会有使命感，只有使命感才能驱使你在逆境也能勇往直前。